少轩，你在洗车哦？我在浇花。这台车怎么了？这台车它里面会漏水，我们现在在测试，已经全部拆空了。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边脏脏的，代表说原本这边有积很高的水。我们现在就是在找说它怎么漏水的，水从哪里进去的。那一般来说，这比较容易漏水的地方就是天线。你如果这个车是有天窗的话，它也会从它的天窗排水管会从这边漏水。我们现在就是要来冲水，看它哪里在漏水。刚刚有找到哪里漏水吗？有，找到了，这边可以看到它这边本来就比较脏，然后这个东西它是通风的孔，关门的时候这个叶片会往上吹，它这个东西塑胶老化，从那边流进来，然后到里面。它现在在滴水。这个要怎么修？保杆要拆掉，然后把那个东西换新的，顺便打胶，一劳永逸，以后都不会再漏。那少轩，这个地方漏水会对车子有什么影响？这边其实还好，它其实没什么电线会经过，但它车上会导致你有霉味，它可能会臭臭的。那一般要注意的话，闻闻看车上有没有霉味，不然这边其实很难发现，因为你要用到备胎的几率其实已经很少了。这样子水淹进来会算泡水车吗？不太算，它其实只是有地方在漏水而已。但是车底盘会有漏水的现象吗？其实不太会，这边的密封性是好的，所以它水要流出去的机会是比较小的。那之后你会是帮它换掉那个零件是吗？对，我们会把它换掉，然后再打胶做一个密封的处理。好，那如果有喜欢我们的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谢谢。